这是几百公里外的内地发过来的2条奔驰 S600空气减震。车主说，跟几个朋友去吃饭的路上，专挑坑洼的道路走，结果突然一声巨响，减震就炸了，拖到 4S 店。经理说换新件要2万多一条，车主有点心疼，问能不能修回去。4S 店却说空气减震是没得修的，只能换总成。好在车主之前收藏了我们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立马联系我寄了过来。不管是劳斯宾利、奔驰、宝马，还是奥迪、路虎，只要年限到了，减震都会老化磨损，维修也很简单，只需要把减震拆开，把所有的易损件全部换掉，然后通过专用设备把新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，即可完美修复。都看到这了，可以给手艺人一个红心吗？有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前进的最大动力。最后，你觉得这样的维修应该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。